为什么之前是老师傅做饭好吃啊？因为他真下功夫，这累的手腕都酸了。太太丸子也是我们潍坊当地的一道传统菜。下面我把这道菜的做法呢分享给大家，让大家做出来的肉丸呢就是球弹球弹的啊，而且它的太太呢就说是碧绿色的，它不会变色。下一步呢，我把这些小窍门分享给大家。选肉，我个人认为没有什么特别固定的选法，必须用哪一种肉啊？这需要根据个人的口感自己来定，它的肥瘦比例搭配合适就可以。你也可以37，也可以46，你也可以用前肘，也可以用这个五花。在这里呢，我选用的是五花肉，口感是最好的一种。哟，这抖动不亏啊喂！教一个小窍门，大家在家的时候刀不快怎么办？家里有盘子吗？是吧？找一个这样的盘子，有这个比较齐边的啊，把这刀轻轻的荡一下就可以。怎么荡呢？往前推一下，往后拉一下，哎，5、6下就可以。现在它就特别快了。我们把五花肉先给它切成条，我选的五花呢是比较瘦的，太肥的呢就是说下丸子有点腻啊。选五花也要选好，不要选太肥的，瘦的占7，肥的占3，而且它这个部位的肉呢剁出丸子来比较筋道，我觉得啊。先把五花肉切成片儿，肉片切好之后呢，咱们就把它剁成馅儿啊，手工剁。这个剁肉呢，对很多人来说都是一个非常不愿干的活儿，但是呢，还想快点把它剁完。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我教大家一个小窍门啊，再加一把刀，2把刀。剁肉这个活儿是不能偷懒的，偷懒了，那么这个丸子就会用不好吃来回报你。这个时候的肉呢，它就已经有粘性了，有粘性了，我们肉呢也就差不多了。我觉得丸子要想好吃啊，葱姜量必须要大，葱姜量少了，它就会压不住那个肉的肉腥味儿。葱姜它是有一个非常好的去腥作用的。然后我们把肉让它跟葱姜剁在一块儿，给它剁在一起。这个肉已经剁得非常细腻了，大家看一下，非常细腻啊。调味的时候呢，很多师傅说加一个鸡蛋，或者有加鸡蛋清的，但是根据我的实际经验过来呢，就是说只需要盐、味精、胡椒粉就可以。加鸡蛋清呢，有时候丸子的口感可能不够那么弹，这是我个人的体会啊。我们先把它抓匀，然后向着一个方向开始搅，不停的搅到什么程度呢？盘子边开始粘开了啊，这个肉就说明它起粘性了，有种一点点拉丝的一个状态，再一种拉丝的黏的状态。这个时候再下丸子，它就会表面比较光滑，而且比较球弹。做太太丸的时候，太太先焯一下水，去除它的草酸和涩味，给它过一下凉，过凉之后挤干水分，放到汤壶里面备用。下丸的时候，我们把双手洗干净，沾上一点点水，用这个虎口的地方把它给挤出来。开锅之后打去浮沫，这血沫不需要打净啊，不打净它就会腥。啊，调味也很简单，只需要放盐和味精，别的什么都不要放了。最后出锅的时候加香油。